来，像这种上翻盖的波轮洗衣机啊，使用时间久了呀，就会出现噪音比较大的情况。这时候啊，我们不要着急找师傅上门维修，只需要检查洗衣机的3个地方，自己在家也能修好。第一步，我们需要检查桶体上的平衡圈，我们将盖板上的4个螺丝给它拆下来，螺丝拆掉之后，我们将上盖给它打开，看这个就是平衡圈。我们在晃动的时候，里面会有水声，这颗啊不是脏水，是里面的平衡水。如果说你晃动的时候啊，里面没有水声，说明啊平衡水缺失了。我们呀只需要给平衡圈加水就可以了。第二步，我们需要检查洗衣机上的4根吊杆。如果说啊某一根吊杆出现了问题，洗衣服的时候啊就会撞筒比较厉害。我们更换的时候啊也不要只更换1根，要4根同时更换。现在我教大家怎么更换这个吊杆，一只手扶住桶体往外推，另外一只手拉起吊杆往上抬，然后往下送，这样子我们就把吊杆拆下来了。购买的时候呀，我们按照原来的尺寸购买就可以了。我们在安装的时候要注意了，我们要拆1根装1根，不要呀4根一起拆了，这样子啊会不好装。装的时候也非常简单，先装下边，桶体往外推，先把下边给它挂上，然后上面这个吊杆把它放到凹槽里就可以了。最后不要忘了把4个螺丝给它拧回去。第3步啊，需要检查的就是这个脚垫，看它有没有紧贴地面。如果没有紧贴地面，洗衣机启动的时候啊就会有噪音。它这个位置啊是可以调节的，把它调节到紧挨地面，这样子再晃啊它就没有声音了。学会了给小黄点个小爱心，下期见。